管学术性、宗教性、哲学性，主题就是要探讨心嘛。不管你场面多大的宗教场面，你主题还是要回归自信啊，不然，哎，对啊，本来就这样啊。你看宗教场面，大部分基督教或佛教，那个探讨性只是净化社会啦、净化身心来表达这，可是有没有效果呢？如果真正从心中探讨到找到自己，透过哲学方式、学术方式、宗教方式找到自己的话，每个人净化自己人心，当然社会就是光明清净嘛。你如果只求表面的，找不到真理，表面上我净化社会，经常说为宗教，为什么？结果你社会还是很乱啊，人心自乱啊，本来是这样嘛。那我的一个分身哦，是把它实践出来。不知道多少人看过分身，在我们这些会员很多听分身都很自然的事呢。见分身容易，反而见到我神反而困难。不是说我高高在上，我最平易近人。我常常表达凡夫中的凡夫，可是我心灵境界要有程度的人才看得到。如果向外拜，我向外朝圣，什么向外宗教，劳累了很多精神时间，哇，结果到最后都没有。在我们这里都十年左右的都很多啊。而且当场有解脱境界的也很多了。解脱境界呢，就是实现那个佛法实相法呢，对大家是拈花微笑，就是大家懂的故事。他对大家说：“我有正法隐藏。什么正法呢？涅槃妙心，实相无相。实相我们肉眼看是无相，实相就是无相之相，我们心看的。我讲的解脱境界，他用心看，不是用肉眼看。”而且看可以直接，那我们表达心的广大，不是讲那些什么不懂的人说怪力乱神，这个是佛法在表达这些。换句话说，什么叫正法？大家都标榜自己是正法，别人就是邪的。我们现在不是在和人家争论什么，我们要真正找到自己。你就是斯哥拉底的全部哲学思想也是要寻找自己呀、啊，就找自己呀、啊，怎么找自己？自己展现出来，就像我的分身，哎，让很多人看到，不但我看得到，别人也看得到。这个是我自己呀、啊，只是它无形，我有形；它永恒，我短暂啊。我今天坐在这里讲话，说不定十年后不知道跑去哪里了，对对对，不一定了啊。我分身永远存在在，有看到的人，其实到一百岁，他也都存在啊，已经把它实践出来了。实相在佛学上叫正法。如果这句话不够力量的话，你可以找孙曼君。圣曼夫人啊，她还是很有程度。她问佛陀说：“什么叫正法？”她就八个字：“诸法实相，真如实相。”简单的说，实相就是正法。什么叫实相呢？实相就是眼睛看不到，可是你心看得到，非常清楚。那用简单更简单的说法，实相就是圣经中的意象。你看《但以理书》啊，《以西结书》讲意象啊，摩西啊看到这个火啊。燃烧的荆棘啊，可是荆棘没有烧掉啊，明明看到火烧得很厉害，怎么没有烧掉呢？那个就是实相。火啊，或天柱啊，天柱撒出那个玛纳、啊、给在沙漠中的人吃啊，那个不一定有的人看得到，看得到就成了先知。圣经的内容就表达这种实相内容啊，这种实相就是我们心相，心看得到的，心显化出来的。人类啊，自从古代啊，透过一切方式，一切方式包括打坐啦、诵经啦、啊，尤其古印度啊，苦修啊，虐待自己啊，饿肚子啊，尽量的逼迫自己泯灭人性，结果佛性也没有彰显，两败俱伤。如果说人性保持人性保持吃饭三餐正常。不必抛妻放子，不必放弃一切，一样佛性的成，人性的成。我常这样想，假设佛陀那时候不必放弃王位，他那份心爱人民的心可以使国家安康，不必放弃王位，不必抛妻放子，一样能成佛陀。但他人性也有意义，不必饿肚子饿到、到最后他也是病死的啊，脊椎骨坏人才有。饿火啊！饿火就是说，哦，我骨头好酸哦，就饿火啊。反正他一个动作就是什么火就来了啊。饿火就是他坐骨神经发炎啊，常年打坐引起的、啊。到后来拉肚子三个月死掉的啊。
这它主题是重视本体，寻找真如之心。比如说，我们现在不必抛弃放子，不必放弃学业，放弃工作，放弃家庭，一定要出家。不一定啊，一样可以成啊，因为本来人不同，就是古代和现代不同，就是他印度人，我们台湾人、啊，中国人，中国的台湾人啊，哦、我代表的这样子，大家不一样，可是我们心都一样啊。佛陀的心就佛心和众生心都是平等，就是这个意思。所以要表达这个心展现出来哦，不论什么哦，你身份地位了什么，穆罕默德也是展现心才看到。等写《可兰经》啊，他看到天使叫他写《可兰经》啊，他无盲啊，就心简化。耶稣也看到啊，摩西也看到啊，这个看到就是福音的两个重点。在电视中无意中看到一个很有名的牧师，他讲一句话说：“我们教会的缺点就是只知道祈祷啊、祷告啊、歌颂啊、感恩上帝啊、哦、大能啊，什么都赞叹这些诗歌啦、啊，但就是没有实践。”看到天国的两个重点，福音两个部分，看得到，听得到，看不到啊，听不到啊，看不到，那他只是留下，只是仪式。哦，怎么拜上帝哦？像佛教一样，怎么？哦，讲为佛教、为社会，为什么？就是没有正法，没有为实相，没有谈到实相。实相就是真理啊！就佛陀对圣曼夫人讲的、啊。看我在聊天过程中，聊天饮茶中。如果你突然间看到什么，或、哦、什么什么，就是你的心有看到，看到就是你的心的眼睛开了。比如说，很多人看到光啊，看到什么佛陀啦、啊，看到你的亲人啊，看到什么这个看到，说听见什么，听见什么人生的经验，由于缺乏认知，都把它当灵异现象。你看得到，等于佛经讲说大圆镜智，他修炼心，心好像一个明镜台嘛。把它洗清以后，你就照明宇宙万象。我们镜子看，看脸，只这样看到脸，看到万物。那我们的心的镜子展开的话，可以看万物。哎，看到你自己，它照出你自己。哎，你怎么看到自己的？你的心清明，照出你自己的样子，完全一样。像本身人的心呢是清净光明，全部宗教也好，哲学也好，在探讨这个心。那我们这个心隐藏在内在里面，怎么去探讨它？它里面藏有什么？所有的宗教或修道或种种的方式，包括哲学，就是人怎么和心交往。一旦它全部流露出来了，怎么和它交往了，就形成一种境界。你的心流露那种现象哦，很广大。虽然它不用语言，可是你很清楚，那个意识分析得很清楚。很多基督徒啊，或佛教徒啊，他感应。哇，自己什么什么，他误以为是什么上帝来接近你哦，耶稣来接近你哦，佛陀出现了什么，这个都可能。这个不是说什么外在的上帝，是你心展现出来，它根据你的意识而产生变化。刚开始你听不下去，先把它听去做参考。我主题不是叫你说、哦、向外拜偶像，向外崇拜谁，不是，找你自己。当你看到自己的时候，你看你的本心啊，和你的心联合成一。统一意识以后，哇，就像耶稣所讲的“万物在我脚下”，“万物在我脚下”这句话什么意思？万物在你想要变什么，看什么，万物都有，变莲花，变什么的。比如说，你的心现在有解脱境界，解脱就是说解开你思想的束缚，自行出离，脱离你的肉身，形成一个外在的身外身或意识流，这叫解脱。你的思想观念把它绑住嘛？当时不知道啊，他一旦脱离你的思想，解放出去以后，一样要和你保持联系哦。你的心灵啊，用听到和看到来表达，而且很清楚。这样叫解脱，解脱境界就是佛陀解脱七日之喜啊，他就是解脱才能正道啊。换句话说，我们思想把自己绑住了，通常都一生都是向外求，忽略自己的心。叫做迷失自己嘛，像老子讲反观自己，这个反观自己大家都懂得简单，只是他怎么反观自己呢？这个维摩诘经讲得很清楚，如何观我观自身实相，这句话很简单，可是很重要。主题是观自身的实相，实相就是看到自己的如来身，本来本心就是如来嘛，他来来去去你自己不知道的啊，
你过去是说不定是什么什么佛什么什么来的，你不知道啊。可是你怎么展现出来呢？怎么看得到呢？怎么听到他的声音呢？怎么和他联络呢？然后能接触到自己的心以后，你能保持连续性，继往开来，才能产生永恒永生观，才能成立啊！不然你怎么永生？你看我那本书第一章一开头有一句话很重要，而且这个没有人想到的问题。好，你大家期待阿弥陀佛来，期待耶稣来啊！万一他来，你怎么跟他上去啊？这句话没有人想到，说你这样尊重人信仰，那是信仰没有错。如果是针对真理来讲的话，好，你期待耶稣再来，期待阿弥陀佛再来，你可能吓到了，你不没有经验呐、啊。而他带你去了，你一百岁要带你去了，用什么方式上去？这一点，这人类要思考的问题啊。好，那你平常你所谓分身的，自己平常所谓分身有比较通俗化，因为分身在宗教记载只有释迦牟尼、耶稣为分身呐、啊，只是他名词不一样，他叫法身呐、啊。耶稣叫显像复活啊，他用这样讲，他不讲分身啊。耶稣啊，60年间显18次，他偶然断断续续显给妇女看啊，显给玛利亚看啊，显给谁看？这样断断续续才显给500，总共加起来520人，圣经显像看到他分身520。现在看过我分身的起码成千上万呢，他说很多人看到我分身呢，我分身可以产生功能呢。有一天你会看到我分身的话。看久我就觉得不稀奇了，可是很神奇，很值得你探讨。那分身看起来，我是把它平易近人、家庭化、生活化、神通现代化，可是它对生命的永恒性很有重大的意义。因为看到我，那你宋七力都会分身，我怎么不会呢？对不对？让你有一种生命的正行。我们根据真理来讲，耶稣来了，你怎么办？你一定要有分身才能上去嘛。上帝哪里？上帝上帝的国嘛，所以整个基督教的意义就是两个福音，就是天国、上帝国。上帝国就永恒、永生的意思。所以信耶稣得永生，信耶稣目的是什么？得永生。那你怎么得永生？尸骨不能得永生啊，所以你才需要显化自己成分身以后才能上去。假如你再生之年能先显化自己上去，不会等耶稣来，上帝就一直等啊。所以要尽量也靠自己。那因为千年来大家靠自己，没办法显化了，只好靠耶稣，就变成他力，就是属于宗教信仰的观。如果真正要去就近达这种就近，就佛教讲的解脱境界的话，佛教大家也知道，宗教的目的是要解脱生死啊，解脱生死是等于信耶稣得永生的意思嘛，不然你再来超脱轮回没有办法超脱，再来转成人转，这种意识你可以再转延续性。生命生生不息嘛，他没有停止，有时候他又转在当人，又开始，这个是事实哦，有转世这种哦，转世在你们学者听来比较俗气话，我们不讲转世了，我们讲生命的延续性了。哦，佛教讲转世嘛，尤其密宗特别讲喜欢转世啊，当然宗教的目的是要永恒，那现在问题面临的，我们怎么永恒？第一，首先要分身，或者基督来了。阿弥陀佛来了，你拼命拜成了，你怎么永恒？所以尸骨不能上去上帝国或阿弥陀极乐世界，那只有你的心成具体化，然后和你的五官是连成统一连续性，你才能上去啊！尸骨丢着，然后上去啊，叫做超脱生死啊！就依靠本体的功能，我们的心就有那种功能。换句话说，所有的哲学了、宗教了。种种的修炼知识经验，种种累积起来，就要怎么和你的心交往，怎么上去，怎么进入永恒？否则你一直向外拜偶像，可是本体在哪里不知道。宗教那么兴盛，那么壮观华丽，可是就是没有实相，只有仪式，场面广大，这样不能达到究竟佛法，只是热闹一时，到最后一样没有达到生死解脱。所以佛陀就直接告诉你，到最后用《法华经》来表达实相。《法华经》不讲实相，《华严经》也讲实相，《维摩诘》也讲实相，《大乘罗华》大海一圣，大海纳百川，所以都是显的。你有实相看到一样，我看到你自己了。这个看到自己最重要，就好像纳入一圣实相化了。
海水你不必全部喝，全部喝掉，你喝不掉，都是咸的。你一杯子一口就知道咸的。等一下，一看到光，看到自己就知道，嗯，进入实相了，一即一切那个意思。大海那百川哦，各种修道方式，有的拜上帝，有的苦修，有的跑到深山打坐，有的修佛学，三藏所不精研究哦，这个百川各种方式，有的用哲学方式探讨，有的什么思考，到最后就是要进入实相法，叫大海那百川，才知道实相第一要义就是要寻找自己呀、啊，找到自己你才能进入永恒，否则的话不能谈永生。提出这个问题，当然没有人会理我啊！啊，这个很重要，不然你拼命拜、拼命拜、向外拜偶像，到最后哇，浪费很多时间。有的做义工，哎呀，服装要整齐啊，太麻烦了。你找到的是实相真理，你回归佛陀或耶稣怎么证道的？耶稣不是说有五个博士看到东方之他降生了，婴孩的时候他本体就显化成一个。东方之心啊，可以说两千年前那个会一大套的解释了。那佛陀呢说夜睹明心而正道，按明心的话隐隐比较新，拉进来就变成大日了，大日、啊、也、哎、一样成为远一点就变成星星，可以这样、哦、就等你的本体显化了，它不在内不在外，大日出现在你家客厅，在远方，在虚空，在银河系，银河系的上去星云城，或在两千年前耶稣那个时代都可以演，因为他无古今，无始终，无内外，无远近，无大小，就是我们本体显化以后才能讲这些话，你才体会到他在那里都可以实现。那你不知道呢，哎，怎么看到这个大日，哇，是上帝接近我了，不是，是你本体看到了，是你本体有偶然性的显化了，是这个意思。用很多你没有境界去体会的话，你光用文字的话，经典文字呢，你会产生很多错误判断，错误而且造成你这种探讨这种条路永恒之路的障碍，而且变成没有效果，所以很多人没有解脱境界。虽然很多人很努力过，千年来包括哲学家都努力过，可是没有效果，没有达到究竟佛法。佛陀告诉你千年光，也就是叫你自自然自归一样，自己点燃自己的真如自信、啊、阿难对佛陀讲，临终的时候跟他讲，那你走了以后谁要教我们呢？要依靠谁呢？现在依靠你佛来教我们，自自然自归，法身常住，自己燃起自己。刚开始原始佛教是自利呢，叫你自己解脱自己呢，演变到最后很多宗就出现了，才产生向外拜偶像呢，所以很多纷争嘛，吼、哦，那是理论学理了，经历论很多形成的，那主题就是要解脱啊，不然你不管经历论怎么讨论，最后就是要解脱自己，不然你要干什么？信宗教也好，研究哲学，然、哦、后分析判断，怎么种种都好，就是要解脱自己。而解脱自己，第一个要义就是先看到，一旦解脱，先看到大日，密宗有讲到，大日如来。密宗比较接近你这种不依靠外力，是靠自力。你叫耳密宗了不？你耳密宗？哦，密宗啊，你耳密宗有概念了哈。好、哦、啊，那耳密宗讲啦，密宗啊，耳密宗较合适的，因为你本体一旦成显化，就成一个大日，它可以变等流身。等流身就是说可以变观世音，变五方火，变什么火？东方阿弥陀佛、不动火这些啦，就叫等流身。等流身就有很多种。像密宗就记载有一千多尊啊，他你看形成一个曼陀罗，大曼陀罗，四大明威，种种曼陀罗，什么释迦音，哦一大堆，这个就是一定要透过这个大日，这个大日形成，大日如来以后在外在成为华严经称为毗卢遮那，光明遍照嘛，你要有这个大日才可以啊。密宗介绍就是样，曼陀罗就这样，曼陀罗就是本体的成就了。心成就了，那只是作画，那不是境界啊。他们一个理想，一个盼望，能产生这样，因为密宗不依靠外力，他依靠自己本体，他列本体为大日如来，一旦本体显化，就形成一个大日。后来为了配合佛教，他形成如来加上去了。本来本心人的心就是如来嘛，如来藏在心里的嘛。
心理一旦显化出来，形成大日，然后从大日再展现诸佛从光出，哦，那整整现象展现出来的话，那种形成一个净土。比如说，我们能看到极乐世界，看到亚马逊河，看到虚空，这外在的就依靠我们内在显化，然后相应照明的，然后相应成就照明出来，统一起来就可以。哎，为什么你看到极乐世界？为什么你看到宇宙万象？它显化成大日，就能照出来，它能相应外在宇宙，然后自己投入，然后摄入外来的阿弥陀佛世界啦，摄入进来成为密缘净土啊。主题还是从心啊，真如之心、啊、彰显出来，你会叹为哦，自己的心既然有体大、相大、用大，实现那种华严经那种理想呢，那种哲学境界呢，完全实现呢，不是用理论呢，把这个密缘净土展现出来。包括释迦院的、文殊院的、慈明院的四方，这样形成它这样排列出来，形成一个宇宙的大曼陀罗。那个时候你才发现到你的心哦，实在不可思议的广大，你才会发现生命的永恒依归在哪里。原来就依靠你的本心啊！如果一直向外拜偶像，没有回归自心的话，拜了2000年还是一样释迦哦，耶稣释迦哦，耶稣啊，立马一直轮回啊，那也没有用啊。你只要显化，你会发现不可思议，不能用言语表达。精神物质化就是本体的功能哦。啊，我们这里面也有水变酒，热水变冰水，所以你才回想到耶稣为什么能把水变酒？耶稣行使第一个神迹就是以水变酒啊。这个小孩子变好玩的呢，因为我们的心自然像那种活土化，我们都在其中啊。因为冷暖自知嘛，你要自己有才能体会得到啊。假如和我在聊天，你坐着，无意中我在讲杯子啊，讲光啊，讲你忽然间也看到，哎，那个就是有迹象，表示有摄受到。他不分男女老幼或什么读书没念书，书少练一点，有时候反而快。啊，有时候也不一定，这没有一定的，有时候也不一定，有时候也不一定。书读的多的话，你有时候思想概念多，分析判断容易挡住，容易挡住，是要解放脱离你肉身的知识，因为这个不是知识嘛，这形上智慧本体流露出来，它本心就是空性，既然空，你不要有东西挡在那里，空它自己会流露啊，所以说要修了，要什么那个忘了没有，要苦修啊，教人做人是。本体不是不用做人道的，我们人主要不害人，安分守己，光明磊落，这样就好啊。你修什么？本体不用你修，你本体让你修啊，越修越没有。他要解脱出来啊，你把他修的都没有了。《维摩诘经》里面说，行正位者啊，不容易得解脱。行正位者，我、哦、一般愿啊，我做什么大官啊，我是什么大师啊，我执嘛。佛陀特别强调弃我执啊。我只是我是大官，我是什么？我是大师，入大师这就不容易显化。主题看到自己最重要，所以我看到佛教的节目哦，什么我都能接受，我能觉得信仰很好。可是我常想，为什么都没有实相呢？为什么都没有真理呢？只有外在的壮观华丽、场面庄严呢？人多少几万人听你演说呢？结果我带着两个小孩，哎，这样。导演天地之乐、宇宙之乐，这个大师知道吗？这个他演不出来啊，来去自如，游戏神通啊，把它实践出来啊，然后进入永恒啊，不必等百岁以后、啊。你今生不能当场去极乐，去哪里去随心所欲做天人的生活？你死后也不死后百岁哦，百岁以后也不可能有了。再生之缘，你就不影响你的工作、学业或种种的。你的生活起居的范围之内，你探讨你心灵境界的展现，这个很好的。要不然为什么要有宗教呢？有物质就有精神啊，而且精神领域更广大，你才会发现宇宙生命的广大，宇宙实相的广大。我们生活这个空间，你看每天都是同样的日子，同样的生活，吃饭睡觉，睡觉吃饭走路，就这些啊。如果你心显化的话，那个广大哈、哦、不再限制于这个平面的行驶啊。人生间一件都是平面的，到最后你忙碌一场又、啊、什么都有了，什么都有成就，当了总统了，哇，有一天也是要死啊！我们不讲死，
有一天死了以后往哪里去，确实是人类以前到现在追索的问题。可是我们找到答案了，只要我们找到心，就找到答案。死就是生的开始。那你生开始怎么样？你本体显化以后，你五官意识，你平常和那有联络到。我刚才讲统一合一，你尸骨放着，就跟着它上去。进的时候，它如如不动在我们心中，也不影响我们生活起居，它沾而不染。它让我们体验。你看禅宗讲，走路不用脚，吃饭不用口，那这样是废话嘛？就是本体的意思啦。本体本来它走路不用脚啊，它沾而不染，它不跟着你走路，可是它就在你心中啊。可是在哪里？茫茫就是光讲心，从老子也讲，孔子也讲，孟子也讲心放，佛陀千言万语49人都讲心，真如啦，真如自信叫心嘛。耶稣教也讲心，圣灵充满啦、啊，就是没有圣灵充满啦、啊，他要你圣灵充满啦、啊，充满你心，然后目标就是基督教就是要复活进入上帝的国度，而他的全部教义是要拜上帝，带你上去，上帝。你把它解释是你的本体的话，哎，就可以成立了。那上帝只是人的修饰词而已呢，啊，原意是拥有，本来就有的、啊，本体本来就有啊，原意是这样啊。如果上帝的话，耶和华为什么只偏心以色列人呢？耶和华一直在战争，一直在杀人，那这样不是大爱了吗？从摩西、耶稣亚，一直你看，透过种种先知，都是在战争呢。那为什么？都是人类是他创造的，为什么他要杀埃及人、杀耶利哥人、杀玛雅人、杀米利这些人？以色列人以外的人，他都是他敌人。就是那个先知啊，以色列人，可是摩西以色列人，哦，也本体的哦，你的敌人的，你的一辈子这以色列人，摩西和你作战啊，所以这样显然上帝不是外在的，是你内在，因为他无内外。哎，你心显化出来哟。比如说摩西看到光，我刚才讲的燃烧荆棘，这个火啊，也可以变光，也可以变天柱，也可以变，它变来变去，这个是你本体彰显出来的功能啊。因为它本身含有用大、向大、体大，连银河系都能涵盖呢。你看这不可思议，你叹为观止的。如果表达在外在，刚才我讲夜读明心，那个心不是外在的心，是你本体显化那个光啊，形成一个大日。大日眼看的话，是星星，近看。太阳 啊，那是出自你本体，因为它无内外。上帝是你的主体还是客体呢？耶稣他们把它当客体，客体你就当上帝拜。阿弥陀佛是佛陀的心变化出来的。阿弥陀佛旁边有观世音菩萨，他说十劫以前，十劫多远了呢？一大劫的一劫的话，要沉住坏空呢，沉住坏空呢，地球的形成、地球的毁坏在一劫呢，还有十劫呢。阿弥陀佛那尊使者那有服装，雷祖发明衣服，怎么有服装呢？所以阿弥陀佛就是释迦佛的本体变现的，样子都像佛陀啊，所以是他四变，他无内外，和世尊有绝对关系啊。极乐世界也是世尊的净土，他变化出来可以展现很广大的世界出来。这个理论没有人去注意，你硬拜的话，硬拜的话，他佛陀是告诉你真如自性显化，你自己拥有你的净土。他的理论绝对正确，叫你认知自己的真如，自信三宝显化以后，明心见性，明心心明的。我刚才讲，镜子的成大圆镜子，就能见性。见性说，你本体所看的一切万象叫性，肉眼看的叫物，叫见物。明心见性，心明的就能。我已经看到光，看到万象，看到极乐世界，看到上帝国，看到耶稣，看到什么叫见心，全部归类为万物，见万物叫见，是心所展现的明心见性。他怎么表达？让你见得到，见得到。他不是透过哦，他有时候用你的样子，自己的样子。你比如你看到自己，看到自己属于见性的意思了，不限制于自己哦。有时候看到你的亲人，看到什么呢？属于见性。我看到。观世音菩萨，看到耶稣，看到他崇拜的偶像，这属于见性。因为这个观世音和这个耶稣，很可能是真的耶稣，真的观音。但是，一个不变的道理、真理，就是你本体变化出来的。而这种变化分两种方式：一种它直接根据你的意识变化，比如说你崇拜观世音，哎，你本体
鼓励你，哎，变那个观世音，哎，从你一说，活生生的，你看得很真实，而且赞叹不已，哎，说不定又多一家庙又出来了。但是你本体思辨，你有本体观念的话，这个绝对对啊。那如果是你思辨的话，是一种方式；另一种是切切实实有佛陀介绍的观世音菩萨，哎，他摄入印度有摄入进来，让你看到。你的家是这样，直接看过去是你的家，然后可以把人家昏过来的一个眼前，可以搬运，说快很快。所以这个探讨这些，哎，没有喝水。哎，你不喝，你不喝，你都喝可乐是吧？可乐比较喜欢了、哦，老人茶比较少喝、哦。那、啊、你按早上喝可口可乐那一种的，你可以提出来反驳我，没关系。常常升起菩提心，常常常常慈悲的去关怀众生。哦，你是修哦自然流露那一种？是不论在什么时候情况。经常用自他交换法，或是就是把自己菩提心伸出来，那对，这样回向给众生。哦，你这种是菩萨道的修法，那要五十二位呢，五十二个等位呢。要过要过多少级？你讲菩提心发菩提心，我讲这个菩提心就是我刚才讲的本体呀、啊，本心的意思，就是我刚才讲的真如自性。菩提心要显化出来，你自然就有慈悲心。哎，那本心人哦，心显化出来。我刚才一开头不是讲嘛，如果自己净化心灵，心灵起来的话，你自然会，你自然是慈悲，自然，你想做尊重人物，自然是爱民如此。每个人就当作自己的亲人一样，你就不会害人，不会诬告了，不会恶斗了。所以这个佛法可以净化社会，只是没有实现啊，只是理论啊。佛法就好像一个地图啊，美国地图啊。美国分几个州，你地图都很清楚，搭什么飞机什么的你都知道，路线你都知道。佛经就这样，往极乐世界哦，有真如住信，有佛陀这个地图啦、啊。可是你没有去过，你没有 passport 啊，你还没有签证啊，你要自己实践出来啊。我们内在的菩提心哦，蕴藏的光明和清净，这个是佛学的理论。光明包括什么呢？你讲的慈悲。关怀、智慧，这一般人讲的大爱，这些你如果没有真正的显化出来的话，你现在的心还是属于弱团心。你心灵善良、年轻，自然会哎呦，人很可怜哦，看到流浪狗就产生慈悲心哦，看到什么哦，就好像人都很可怜，都充满了关怀、关爱。这个是你人这种单纯的心，这个还不算菩提心，自然善良嘛。有一天你长大了四十岁五十岁啊，被人害了，然后看到都是坏人哦，这个慈悲心会消失哦，这个难进空哦，看到看到看到，心会改变，会改变的就不是真心，而菩提心，所谓真正菩提心不会改变，永恒不灭，所谓真理就是永远不变，会变的，会变异的，都是属于有为我，所以你的心还我是认为这样不对的话，你可以反驳我。你这种心属于你年龄的关系，产生一种纯洁善良，你这个是善良心，善良一般人都有这种心啊，人性的人性本善的一种关怀啊。比如说你邻居左右，你的朋友哦，什么人家困难了，缺少一个牙膏了，肥皂你借他，这也是慈悲啊。说啊，你没有钱，你爸爸没有钱寄给我，我肥皂借你用啊，牙膏借你用啊，这也是关怀啊，对不对？那你爸爸这个有没有寄钱给你呢？我这都关怀啊。啊、不然练书没办法练啊，有的没办法注册、啊、你要帮他钱啊，这个是还是属于有为法的。但有一天你很有钱了，说不定十年以后你产生思想变化了，你看人家在受苦，反而你不会帮助他，反而记恨哦，这样会改变啊、哦、心会改变，会受环境人事地物的影响。所以这个你讲刚才那个心，我认为不是真正的菩提心，真的菩提心是真理，它一旦显化，它永恒不变，它不会随人事地物时间环境时空而改变，这个才是真心。
自然善良的发出的慈悲心。比如说我们讲宗教很多慈悲心、关怀心、慈悲啦、智慧啦、大爱，有时候是以客观环境影响，哦，人那么多信徒尊重我，必须要到我关怀。像政治人物啊，抱抱小孩哦，摸摸头，我这心里在骂你，好累哦，对不对哦？这个不是真正的慈悲，这个是应付客观的环境，所以必须这样做。当你真正显化本体的话，你会真正的产生一种大爱。哎呀，人类多可怜，像观世音菩萨那种心，像佛陀那种，像耶稣那种心，那个才真正的慈悲心。好，你说现在大事什么都有慈悲心，我不排斥大事哦。哦，都讲容忍，讲大爱，讲慈悲，为什么一直骂宋七力啊？不能容纳我啊？为什么我不能？我也是人啊，为什么我只有不平等呢？为什么我不能谈到佛教呢？为什么主不能容纳我呢？可是我的分身能容纳他们，因为我真正的显化出来啊。真理就是永恒不变，我们的菩提心一旦显明就不会改变，这样就是这样。有为心的话，善良可以避邪恶，所以菩提心无善恶，恶人他一样关怀，一样善恶，反而要救他。佛陀就这样，佛陀碰到坏人，他也把你当好人。佛陀眼中一切众生都是好人，没有坏人。那这个我们人做不到啊。我们人有分别心，人的分别心，这个是好人，这个是坏人，这个是大事，这个是宋七力，宋七力是坏人的代表啊。按这个分别心呐、啊，按照个大师，你要打开佛陀的心，本体菩提心显化了，众生平等。所以《华严经》有法界心、佛心。众生心平，三心平等，这个心就是平等。古代和现在都一样，我是要表达古今中外现代或外表怎么样呢？都只有心都是平等，我要表达平等。一旦展现出来，就形成一个平等法界。菩提心大家都平等，一旦显化，法界都平等。你的心和佛陀的心和法界的心，法界整个宇宙都平等啊，都可以看得很清楚啊，平行宇宙啊。这个心的境界是要表达这样，从菩提心做起啊。哦，我用菩提心你比较亲切了。那你产生这种概念，哦，慈悲呆，这个是宗教的这种教义有影响，或你看到佛学有影响。嗯，看到菩萨道，要修菩萨行，要关怀人，要什么样关怀社会，关怀这个关怀，这个也是真的，可是不能持之以恒呐、啊。啊，不然韩国和尚怎么会打架？一样慈悲，一样大爱，一样什么啊？为什么会勾心斗角？一样啊！所以人有为法，你一旦显化真正的菩提心出来，你就会改观。嗯，不要真正的菩提心，还有那一层的里面的那一层的菩提心，这种是有为法的菩提心，还有内在一个本体的心，会改变的就不是真理。真理就是古代到现在经得起任何时空考验的叫真理。那你当你显化心出来之后，他会流露那个欢喜心给你，欢喜心，流露流露流露，你自然慈悲了。所谓净化自我心灵、自利解脱，就自然慈悲、自然大爱、自然的广大，不必你刻意说。我刚才讲要修哦，要怎么样怎么样？那我们读书啊，读佛经啊，或体会啦、啊，或听宗教师演讲，那是启发、启蒙我们的自信，唤醒我们生命。内在有一个生命，有一个自我。哲学名词啊，西洋哲学常常有一个名词，自我的实现，哦，实现自我。可是他们讲的自我还进不到更深一层那个真如，还只是第六意识、第七意识那个自我而已啊。我们用意识来意识来讲的五官意识看的所接触的人事地物，然后我们第六意识。比如说灵感，哎，我忽然想做什么，哎，忽然想，我记忆什么，哎，我想到什么，记忆在哪里？你看不到那第六意识储藏的，进去还有第七意识，莫那也是，哦，啊，进去还有第八意识，那真如的意思是第九意识，无过世，无过世是清净光明。他一旦自己奔放流浪出来的话，哇，那种广大你看到的光明哦，不止用慈悲大爱。你看，它自然的放光明，你自然会放。本心自信的体现就是光明，而这个光明就是衔接古今往来的这种佛陀的光明成一体。所以密宗讲大日就是
众生的体性和佛的体性是一致的，所以它针对大日如来显化我们自性，大日以后一彰显出来，哇，那种广大的涅槃净土成立以后，你可以随心所欲的投入永恒，哎，哪一个净土随便你选择，都在眼前啊。你不懂的，我们肉身没有知道什么净土不净土，可是本体把你排列出来，本体知道啊，那菩提心流露出来的广大度，哇，你才会发现那人的心灵蕴藏的那种如来藏啊，那真的是很多人没有办法探讨。透过宗教，透过哲学，透过修炼，透过读佛经，那是我在刚才讲过，只是地图而已，你还没有经济够。等你有真正听得到、看得到、吃得到天人的生活，随心所欲，像真正的和实况一样，精神实体化的时候，解脱境界以后，那就是 passport 盖章、签证的，随便你去哪一个宇宙都可以了。不然《华严经》简单，一切一说，一切为心造，一切为心造，包括一切活火净土都心造出来的呢。心怎么造？它可以摄受，只要你心展现出来的，它可以摄受阿弥陀佛的世界进来，或者看得到。我刚才讲十劫以前，阿弥陀佛服装和释迦牟尼一样，它变的啊。这个属于事变，没有什么真假。你心只要显化的话，它自然产生一种人事地物佛陀或观世音或大势至的变化，产生这种广大外在世界。不着着于这个外在世界，着着于内心显化多少而定。你心彰显多少的话，净土就多少。所以万法唯心，三界唯心。一心生万法，这万法我讲过，宇宙万物，这个就是万法。我们内在心不管男女老幼，都是一个广大的心啊。这个真正的，而且确实有的，我们已经实现的彰显，让你看到光明，看到宇宙万象。以前认识我都先看到我分身，啊，然后再见到我人呢。经过几年我才见到呢。现在我不表达我执。表达你见到了，因为你缺乏认知，所以你不能和你的本体和你的心交往。我们求道、修道或种种方式或宗教或者一切主题要怎么？你怎么和你的心交往？你如果说哦，要怎么去拜佛、去拜上帝？哦，没有，这就是外在的，这个是宗教信仰。宗教信仰有了这个基础以后，你进一步。怎么和你？你如果没有和你的心交往成功，你看不到上帝或佛陀，因为他要依靠你本心来摄入，还是要依靠你的心显化。如果你的心撇开，不显化，你肉眼不能看到这些。比如说看到佛陀，看到观世音，像我在讲，他们就很多看到了，是他本体啊，他心有显明，他看到了，但怎么能看到？摄入到本体的光，因为我本体我小时候就有了，啊、然后摸索三四十年，一直黑瓦摸到白瓦才了解，我、啊、了解才能让人家摄入，啊、他能也更看到。圣曼夫人问完什么叫正法，然后实相就是正法。以后我怎么摄受佛陀的正法？那、啊、佛陀告诉他哦，怎么摄受？那我要把这个正法再摄受给众生。哦，你看圣曼夫人的理想多广大。说说啦，说说贵，我说说的，很少的说说的，很少啦。主题我们不是排斥任何宗教、任何文化各它的背景，但是根据真理而言的话，要寻找一个永恒不灭的生命，就是一定要从你的心着手啊。或者你向外拜啊，你心没有显化，你不能达到效果。恢复刚才那句话说，那好，拜阿弥陀佛成功了，拜耶稣也成功了。他来你面前了，怎么处理啊？好，问你怎么处理啊？你就是不能跟他上去吗？我网站里面有引用保罗一句话：血肉之躯不能承受上帝的国。那什么才能承受？属灵的身体。耶稣教特别讲究圣灵充满。而我刚才引用在电视一个很有名的牧师讲，教会什么都有的重大缺点就。没有圣灵充满，圣灵充满才能听得见、看得见，他能听得到、看得到福音，他能进入上帝的国。这个牧师很好，讲得对，只能唱唱诗歌，唱唱上帝多伟大，很感动，有的流泪，有的还颤抖，哇，像上帝大能什么什么，这个是
是你的本体啊，不是外在上帝。他没有无内外的观念，他只是从小跟同学、跟父母、跟亲人这样去基督教，心存没有认知，他认为都是上帝的大能。你祈祷会能和平，会能什么？那教宗祈祷那么多，到教宗现在在生病呢，得什么帕金森病呢？那耶稣会医病，你在生病。好，那你说祈求和平，那你2000年的耶诞节啊，要大大的庆祝耶稣诞生啊，可是没有成功啊，要在耶路撒冷啊，枪声不断取消啊，那怎么这样就不是讽刺吗？耶稣说，当主耶稣再来，会和平，为什么呢？那个是指上帝的国降临的时候，那里面很和平，很完善，非常圆满。那是我们看到的实相啊。肉身的话都是，不管到哪一个朝代，都是从古至今到以后都是战争绵绵的。哪一个时代？这个时代还不错，我们现在还只是还可以，还比以前好多了。到以后一样都是争夺不断啊，好好坏坏。只有本体显化看到的实相世界才是真正的完美。佛教称为人间净土。这佛陀一旦彰显出来的话，你看他《法华经》表达地忽然间广大变金地。还有什么花、什么花啦、什么风啦、什么音乐？你看，那是表达人间净土，而心展现出来就成一个净土，所以唯心净土、心净土、净土就是都是你心造出来的。解脱以后就有这种净土，解脱以后看的世界就光明，非常美丽、非常完美，而且这个都推掉。比如说你这个净土表达这里非常广大，你。这个都全部灰掉呢，解脱掉呢，这灯全部改变呢，亲眼看到了，就在你眼前呢，而且世界，哦，世界都很美丽，而且这个都推掉都没有看到，原来的物质都推掉，这个我们很多人都会呢，就在这叫解脱，解开全部解掉，声音全部解，佛陀就有这种境界啊，当场就是人间净土啊，然后可以投入在其间，活在里面。无量寿经是针对韦提西夫人哦讲的，人生很苦啊，他儿子要母父安慰，提婆达多陷害他，认为哪有儿子把父亲关起来啊，害母亲的，这世间多苦啊！还有没有美好的世界呢？世界我介绍极乐世界，极乐世界多严呢？十万亿火土之严，十万亿多严呢？可是要讲极乐世界在你眼前。就在眼前，十万亿火土，那怎么讲？无眼尽嘛，刚才我讲的无眼无尽嘛。哦，这个道理啊，那怎么进去呢？怎么上去呢？到最后不是叫你真如自性显化才能上去啊？所以全部回归佛陀的真理是绝对正确，就是要告诉你有真如。后来的人如果针对他的极乐世界这种现象来着所的话，没有针对真如的话，偏偏拜那个极乐世界的教主阿弥陀佛，那这样。拜多久都没效果，一定要本体显化，心显化。为什么他临终会对阿难讲自次然之皈依，自己显明自己？原始佛教也就是这样，经过脚生大乘佛学这样四大劫集的时间，这样好、哦、四次劫集。为什么要劫集？就是说法不一啊，有的要这样，有的要放佛啊，有的怎么弄来啊？对，有的要打坐，有的苦修。佛陀到最后叫人家也不要苦修，行中道嘛。他已经苦修过，叫你不要苦修嘛，不要饿肚子了，再接受牧羊女供养。第二次解体是因为比丘尼收人家的供养金了、啊，那就讨论说怎么可以收这些呢？结果就产生戒，发明这个戒定位，这个戒要戒来引申种种戒，这个可以为它形成第二次解体呀、啊。第二次是阿育王，第三次让他解体，第三次的是耶公解住啊。也僧团哦，佛教僧团有60000个解住，等于你偷窃啦，那么假佛教之名的啦，收款的啦，欺骗的啦，好一种就对了，解住了。等于讲狮子身上的虫啊，反而是狮子身上的肉了，一种啊，第四次是依靠佛教来探几年一种的对了，啊，才形成第三次阶级。我这样叫弄种四次啊，你叫我去佛经上看，啊，总是迄佛经是。今后为佛经啊，《法华经》看起来没什么，可是他8年讲出《法华经》，讲实相，法身常住，什么叫道？听不到。
别人听不到的，别人看不到的，就是肉眼看不到的，啊，你看得到，你心看得到，你就是鲜花。所以密宗讲究即生即活，当场就看得到。密宗讲究境界，我弘光身，讲究什么？讲究观想自己为本尊，观想千手观音为本尊，观想你崇拜的偶像为本尊，然后看到本尊了，观想以后，哎，能观想出的话，你才能最后形成随心所欲，想观想密缘净土，想进入密缘净土，想摄入哪一个佛光佛土，想入五方我都可以用透过观想，而这个观想只是修炼的方式，你要把它是精神实体化，这样表达以境界，就是要透过你本体的功能起作用，而这个起作用尽量撇开啊这个五官意识进去。所谓天道是针对我们内在那个内心的自己如何彰显，我们五官意识如何和它交往，怎么交往？他不会说跑出来我和你交往，不是这样，他透过现象，因为我刚才讲过他是空性，他不需要你说好，我你回去又很努力，好，既然有本心有真如，要学习古代的方法，哎，没有错，那如果找他，如果来修他，哦，要戒哦，要什么要什么，那你等得不？你本身的本体已经记住了，也功能已经记住了，不必你去修，你修的是五官意识，不要进去就好。所以信仰和解脱是两回事，直接真的解脱，直接全部内容把你融摄入于分身。分身是指人类各自的分身，不是说外分身，是我先以身作，哦，以身作则，不是作则啊，以身作则，先分身出来，然后你自己也会，你进切外分身，五十年后你大搞的，你伫遐望的啊，看分身来，我甲你多谢啊，虽然你骂我，我来甲你撮起来，我分身嘛是安讲，安是不是大爱？那是慈悲啊！你看你无知啊！啊，到你死去了哦，你刚才在讲啊，我浑身五十年，我先来抓起了。浑身就是永恒不变啊！他们现在看到浑身五百年一样还是浑身。不过你现在看到了，你们五百年在归你家的砍肉啊！哦，就看不到了。人肉身会坏啊！有一天你也会离开你们的学校，有一天你也会变换另外一个身份。你现在学生，说不定有一天是部长。哎，不一定啊，对不对？人生总而言之，这个几粒抬头都是无常，而要找一个永远不变的，就只有真如自性。你讲的菩提心，佛陀的透过这个信仰，现在的宗教都是这样，主题要让你发菩提心。而他们行什么菩萨道啊，要慈悲啊，但是好像是哦一种口号，一种理想，但不一定能实现。而且你当了国王又很暴君了，变秦始皇了，会改变啊。啊、你以前那个大爱是在哪里呢？会改变啊，环境会改变你啊，本体永远不会改变，本体永远默默跟着你，从你小时候看到你长大，看到你做官，看到你成功，他还是本体，他不会说你做大官了，他是疼你的，出来和你见面，你没有做大官，你落魄就出来就不理你，本体不会，本体就是空性，你有修了。那、啊、本体就出来，我让你修了，也没有你修了，他也不会说、啊、你在修我了，哦，你为我要修啊，对，啊、我出来让你记一下，他也不要你。啊，你也埋怨说，哇，我这个本体怎么这么笨，人家怎么看，我说埋怨他，本体也不怨叹你说，啊，他也不会怨恨你，因为他空性。可是你在不注意的时候，在偶然间，哎，他出现了，出现了。把你没有想到他是本体，他出现，他变你崇拜的观世音出现，哦，你以为是观世音的，哦，你马上想到自己的本体。假如不是你的本体变的，也是你的本体的功能把它摄入进来，是真正的佛陀那种因缘果地的观世音给你看的，也是你要感谢本体。华严经也就叫体大、相大、用大，它那个用可以摄入我刚才列为密缘净土密宗的理想目标。哦，密宗的功德，密宗的所为什么？昏怒金刚有个金刚火，大家做派七名鸟个像，迄种迄个大日变出来，迄个大日就是你的本体。你要显化，你看到大日就是本体，显化出来，规个诸佛啊、菩萨拢从伊搭出来，光中出啊，万佛果拢一眼望尽呢。啊，怎么生活？怎么投入？啊，当你本体有显化，啊，才可以投入是吧？你。也有分三种，一种是头脑看到，一种是眼睛看到，也分五分、三十分、七十分、一百分，分四种境界的。
声音，有的刚头脑看到，听不到，吃不到。比如说你跟一个喝水的茶，你看到杯子，可是你喝不到，里面有水，可是你喝不到，哎，也摸不到，摸了空空的。哎，有的可以摸得到，可以温度什么都很正常，和你这杯完全一样。摸得到，而且喝一样喝得到，而喝不是用你的手劲啊，用手也可以。而你用，哎、欸，他你说想喝，他就像你平常喝，就让你自己替你倒下去，可以把水变酒，变天地间任何饮料的味道都可以，可以吃天上的食物，什么都可以，超一天什么什么天三十三天上去，超越三界的天都可以享有到。而且这佛陀介绍这事实，哦，怎么遨游宇宙什么？这是实现了，这不是神话。光看那个地图一样，一直介绍，实际上没有实际的效果啊。虽然很热闹，场面很广大，可是没有人达成这个目标啊。如果在二十世纪以后，人能够透过自己的心把它流露出来，一个一个这样进化自己，个人进化自己啦。那讲哦，你做大事要度众生啊，你家己都无显化，变成度众生。你每个人都进化自己，每个人打扫自己的房间。每个人照顾自己的心，洗干净自己的房间，整个台北市不是很干净的吗？你一个人全台北市的房间都让你打扫，那你怎么打扫？所以个人先照顾自己的心啊，显化出来哦，一个人都有了，不是都有了吗？佛经是做参考，佛经也是很重要，佛陀思想内容很重要，可是读太多反而变成障碍，太动掉了。反正你的本体要带你去，以为哦，流亡世界不动，冥王世界，你的佛经是写在右边，伊要去左边，你伫右边的，我还阁无一样，按叫做知识障。所以六祖慧能啊，比较读佛经，但是也可以读，也可以，我觉得读比较好。读的话哈、哦，你有一天有境界以后，你会珍惜。从佛经，从很多种经典，你都可以了解到自信三宝。自信对自己的本心三宝，藏过去，藏现在，藏未来。未来永生就是藏未来啊！你无本体性，我怎么进入未来？很多电影、很多书、很多描写这种第六感以上的这种空间，这个事实存在啊！当你本体解脱以后，这种小事情了。你看佛陀的菩提树下正道，再看耶稣定十字架，真的很简单的。以前我也不懂啊，怎么奇怪的，在这个肮脏的地方怎么变成这么干净，变成皇宫？坐在一个肮脏的公园的椅子，那个酒椅，忽然间那个公园变成另一个世界，我感觉都足奇怪了。从小时候碰到什么，看到什么，唉，太多了，如果要讲哦，讲不完啊。到自己没心观观以后才知道，哦，现在全部自然了解了。家己也分心了，啊，不是我去修的啊，啊，不是我去怎么修啊？你自己显化，大家人都有自信啊！你不能说只有宋基地没有自信，只有我没本体，你大家都有，也不能这样说啊！我显化你就说我假，你看到的分身，看到的幻光，看到什么都是我的本心啊，不是我的肉体啊！我这个肉体哦，一切都是短暂的，我这个分身幻光的永恒存在。法利赛人问：上帝的果在哪里？在你心中啊，还在心啊，上帝果在心啊，弟兄们听，在我心中，我心中哪有果？显化的有啊，而且透过一个表达方式，用上帝，用什么这个方式不一样。千言万语，不管你什么宗教，什么哲学，全部讲心。这个心显化出来，你才发现，啊，原来真的是确实真的，这个是经验的简单介绍。有一天你展现出来的，带动极乐世界什么世界，你才叹为观止。你有什么问题，直接给我反驳，不要紧。你等我讲的问题真好啊，除非大家有时候不是看。表面工作，把内心真正的展现出来，像一个慈悲大爱，另一层的境界啊。刚开始是见山是山，见山为山，到最后见山就是山。现在你如果讲的我认为我不对，先更改，要跟二十年后你再给他探讨一下。最好不要二十年后，现在两天后，你把它悟到。啊，人认识我，有一天你看到光，看着，哎，我先跟你讲啊，你这新来吼，有时有人看到光，看想到唔免惊你的本体。看到你家己的分身，看到胡连刚，看到莲花，看到极乐世界，看到什么，绝对会出有的。卡早我伫个地观咧啉茶啊，他十来年前，凡是喊我喝过茶，我把三囡仔老人，大家都看天眼看啊，那个叫天眼。如果我当场讲，你看得到，叫华眼。
迄拢会当实现，迄即摆毋是偌困难的，毋茫去学迄顶下去讲哦，本体性我要安怎修哦，修三大阿僧祇劫，迄茫去学下去。伊个意思听下毋是安尼，但佛陀的教育是绝对正确，是讲后面的解释错误了。佛教压缩迄种最好的教育，迄是你的解释不一样，看法不一样。你看，伊在讲上帝国啦，天上啊，所谓天上，伊个希腊文啊，教因的耶稣的意思，天上的是无形的世界，无形的世界就是实相嘛。你看，迄种实相啊，当在天上啊，当在眼前，无眼睛这句话足重要。当这个你心中的净土、心中的极乐世界、心中的上帝国，属于你心中的时候，你本体的时候，你才发现，你自己心中有一个国嘛。那你如果把它创造出来、发扬出来，透过你的人性展现你的佛性，称为法性土，哈、啊，那种广大，一生命才有意义和价值。啊，无你做生哥，这个总统嘛是高样嘛是爱面对的这个往永生的这个境界去啊。啊，无那需要宗教，宗教就要教你这啊。也是一个概念，宗教会掉啊，是讲该碎掉唔掉呀。你的本体有展现，有时候不一定表达天有，有时候表达听得到。哎，我蓝天听到什么？听到什么？不用吸金，忽然间听到，你看到你的人出现，你自己的，你本体出现，都用你的样子出现，看到自己了。啊，对啊，你讲话，他会带动你，他会什么？就像耶稣教讲的。亲近你的上帝，亲近上帝这个名词，你要用本体来解说，或非常亲切感。因为基督教啊，这上帝改做本体的话，很多人会有进入上帝的国，对吗？而、啊、上帝给他塑造一个遥遥不可及啊！你那来，你赶紧说坚定，我赶紧坚定，你本体都无去啊！哎，这个很重要，这个观念很重要。所以你本体本来当是空性的，你不用去，你自然内心挂着说，哎，你和本体存在。生活在一起那种感觉，哎、欸，它自然会流露出来。这很简单，你把它复杂化了、宗教化了，变成神圣化了，太神奇了、啊。事实上那么简单，从生到老都一直和你在一起呀、啊，不然我怎么会有分身？照相都照得出来，你如果看不到，照相都有了、啊。不是我的地嘛，大家拢会想要安怎显化出来？我讲这种先给我听着，你若信袂落，你做你先听，有日你有，你就讲嗯。哇，哎、啊，下下人讲要有理呢，哦，你该收到啊，吼、哦，迄意思。我念几波嘛是要讲真如诸心，啊，你有想法我就真来给你带动啊。比如说演这个时候，比如说我在讲杯子，杯子不是看到这个杯子，你脑中或眼前看到另一个杯子，是实相的杯子。比如说我在讲话的时候讲到观世音，哎、欸，你真的看到观世音，讲到哦佛陀就看到佛陀，那个时候你马上给我讲就可以带动。这个很重要。我在家里看到过。看到过佛陀吗？看到你在我的左右啊。就很像了哈。对啊，是。你现在第一次看到我吗？对。啊，就是我刚才不是讲一句吗？还没有看到我之前，都先见到我的很多了。那现在你们这一群就有一个了、啊，然后现在才看到我嘛。对啊，就是这样嘛。我分身先出现，比如说你知道要今天要来吗？哈、哦。嗯。你知道今天要来吗？啊、之前先看到分身，那个就我讲分身，那个就分身了、啊。我想看到分身你，你无修而得，这个这天波呀，和人波不一样。人波你要努力才有成，我要念书才能念到博士，要努力用功才能做什么。有为法叫人波了，无为法就哎，我为人乃无，我无修乃无。然后无意中圆满，这个天波的你本体，把你运转成圆满了，让你哎。无修而得，你无修哪会看到分身？你会当看到我的分身，就会当看到你家己。按照你本体先看到，你的本体先看到。你说啊，我做生了没有修，也没有，也不信松七力，也不知道。这不是这个问题，是你本体知道你这个做生要来见我，他先让你看。这在咱讲是小小的动作啊，在宗教做大事情哦。比如说你要见到我，哎，我分身，我不知道你见到我分身啊，因为分身没有打电话告诉我啊，那要经过你讲我才知道啊，所以你这个模式就是我人家常看到我分身，所以被我们社会的人士说这些人都执迷不悟，我因为他们实在看到啊，你没看到，你当然会骂、啊，是他进一步能和你交往，绝对对你有益的，他带来是光明，在你人类的光明，绝望的人看到他。会产生希望。
病的人看到他会医好，心灵黑暗的人看到他会光明。你要见我就像一样，我也不知道你要见我啊，可是我的浑身知道马上能让你出现，和我一样嘛，也是活生生的哈、哦。我在因为我们的经文其中不看就没有。哦，你想看哦，对对，就有那种样，你想看就看不到。想想仔细再看就没了。无意中看到一样很清楚。对，都是在无意中这样。无意中很清楚，我只不过谈刚才那句话，你要想修怎么打坐下啊，你没有就没有。你用一句话，行正位者不能解脱，行正位的人。我是什么什么？对，他说这个就等于这个意思了。我想修，我怎么修？怎么打坐？怎么我、要打坐之前先洗手，先向西方朝拜，怎么样？然后一大堆礼仪，先给你宣布没有。比如说你想看我的分身，我马上准备几点要然后怎么样？没有就没有，想看就没有。那这样什么意思呢？空性，你的本体看到，不是你人看到。那我要闭上眼睛，要因为在那边坐着静坐的，就会看到有亮光，很亮那一种。几天前，就只要是这样坐，就会有这样，有亮光，很亮，有这么大，好像太阳很圆那个。我刚才我引申夜读明星，你嘛是夜读，你入读明星呢？这个亮光就是很耶稣。滨海的时候，东方之士就看到他的，就引起那种宇宙的全部的星星那样子，一点一点在虚空哦，很多一些是本体偶发性的天眼，这个对你整个生命系列很重要，你要真在那旁这边看，就是在闭上眼睛就会看到那个，哦，所以你很容易看到这些，就这样，要集中要转得很近的时候，这个是你的观念，他无意中有时候你没有想到要修要看的时候，它出现得很清楚，越想看越没有，越苦修越没有，它自然会。佛陀的例子最好最明显，他苦修六年，大家知道的故事在菩提树下呆坐，对，禅坐六年，哎，苦修了，我们讲苦禅修了哈，不讲呆坐，忽然间阅读明心，就是无意中才。还悟到说哦，众生都有佛性。还是晚上就无意中看抬头看天上，就很多人都是在旁边拜拜那样排队啊。我为什么心情刚那种，眼泪要掉出来？啊，本体啊，这台湾这基本课哦，拢听，那基本课听拢都自然。你这个说，就是没有没办法表达那种感觉。这就是本体在看的时候，就它是在流露。他流了，到时候心里会莫名的喜悦。对对对。我常常跟我，他充满了光明跟喜悦。还有一种喜悦，就是我在好像是看到在到一个境界，全部都坐在了莲花上那样，哦、一排排那落成叠那样。哦。那心旷神怡，好像很心很清净那种，很高兴那种，没有那种境界，从来没有这样。对，这个也是无意间看的。对。那换句话说，不用修。无意中的有，证明我谈到他这句话带给我结局啦，啊，把他结论讲，哎、欸，我讲的就是在这个。很奇妙，怎么到自己的地方去了？所以每个人都有这种体会哈、哦，有的体会少，体会多，可是这个就是本体。首先，他因为缺乏认知，现在找到本体了。万一你看了里面有一个耶稣，你又要一个教堂了，就变成这样了。自己的眼睛怎么在我自己的眼睛里？头脑里面嘛，眼睛怎么在我这里？它无内外。我刚才直接用境界讲的啦，先给你讲起来，就是希望你们以后发生的时候，你会知道这个理论，然后能摄取这些。否则用你的五官意识的话，哦，你哈就产生误解啊。像你有只知道喜悦，非常喜悦，喜悦就是哎呀。看到这些很高兴，而且色彩都很亮丽透明，就是那种浅蓝的浅，很清楚呢。对，色彩从哪里来？怎么会有色彩呢？是那种浅蓝色的，白色。所以生万有就是妙用用大，你从这小的人世间的小小生活事物，然后展现整个宇宙。你刚才说看到星星点点，对对，全部从宇宙开始看虚空，我们的本体就能广大到虚空宇宙都可以。它从小的范围，莲花。看到什么什么小亮光，不要小看那个小亮光啊！夜读明星，夜读明星，一颗寒光吞万象，那个小圆光有时候会跑，对不对？
跑过去，亮亮消失了。对对对，你要一直要集中要看它就没了。嗯，这个它这些话简单容易，而实际体会就是包括我所讲的这些，就是你怎么和本体交往。它有时候偶然间透过现象给你启发带动你，可是你这个认知，我说初代都会判断，嗯，佛经讲怎么样怎么样，哎，马上要消失了，哎，你顺着看就表示，哎，谢谢本体，用些，你就顺着看他演多少就演多少，有时候演到法界，演到虚空，看到一切万象，耶稣都可以呈现，古今中外都可以呈现。还有什么感觉？我好像在坐在井底下，井底之蛙那种感觉。你看那个天空只有这么小，好好好，慢慢会有扩大，慢慢有缩小，好好，就好像自己就看天这么小，就是井底之蛙那种感觉。临场感比电影来清楚呢，就好像周围就是一个井啊，就是临场的呢，实况的呢。到最后井如果有水，你给它泼脸都可以清楚呢。到最后都实体的呢，真的呢。真的实体的，我们感官所接触是五官接触，我看花、摸花、喝茶，就是感官。可是它这种如果表现出在本体，非常比这个还清楚、明朗、实质化、理想化无数倍呢，倍啦，无数倍啦。我就感觉自己怎么有这个脑，是不是有问题啊？这种感觉。几个月前，最近没有事。就认识我之后嘛。我送那个，对呀、啊，大部分都看到我照片都有这种境界了。哎，杂志都马上下，都看到我照片都有了，不管大陆或日本都这样。现在看到我照片就有，就马上本体会认识。看你那光都一直在发光，对对对，都是活的。你这种我是听十多年的了，这个我不会觉得稀奇了啊。你是很重要，对你很重要，因为这你新生命的展现。你新的复活，到后来看到你自己，你看到你自己了吗？我看到，我就是看到过眼睛。你看，你看，看到过两次而已啦，哈，两次而已吗？怎么看到你的照片啊？我为什么会眼泪流出来？这个也是很正常啊，因为人的本体认识我啊，感觉很这种，会自然的喜悦啦，那种感觉，会喜悦啊，莫名的掉眼泪啦。刚才就你在讲，你刚刚坐下，我那个眼泪一直在掉。那可能你本体知道我被人家欺负了。你本体可能很有义气地有打抱不平的。这个自然现象，哎，我差点快掉眼泪了。哦，这个自然现象啊，哈，这个是你本体流露，而且这种眼泪是喜悦的，喜悦的，心里很高兴，而且自然你自己莫名其妙。哎，我自己快掉了、哦，你看他现在掉，很自然，这个我们常看到的，就没办法解释啊。事实现在你们这一群，你是跟他们来的，就自然不会和我说套好啊。这个为什么人类不去研究？学者、科学家不去研究，真的内在的自己啊，这是人类要探讨的宗教问题、哲学问题，都是这个问题，人类的生命问题啊、永恒问题啊，从这一点开始啊。为什么会流泪？为什么会喜悦？为什么看到这些颜色这么美？从哪里来？所以需要有宗教嘛？那你现在我给你回答，本体对我没有排斥。虽然你不认识我，可是你本体认识我啊。你不认识我，你才会看到摸到照片，本体认识啊。圣经讲一句话很重要啊：当耶稣在的时候，没有人认识他。没得意思啊！本体认识我啊。你还路眼不认识我啊，你还路眼只能看到报纸我是坏人啊，你本体看到我不是坏人。有一年的时候看电视上讲的，但我搞不清楚那什么。不是我们这一种是印什么新闻炒的啊，新闻炒出来的啦。我们这印什么身得度就现什么相，我们这种相不一定，有一天你再看到不是这一种相，不是这种样子，你又看到天眼不是这一种，我们有千变万化相，有柔弱相，有维摩诘经讲的无僵无弱，无强无弱的，也不强也不弱。而你现在看我是弱者，没有错，笑笑。可是我的分身那个是真正的我。200年后，现在地球所看到台湾人，200年后哪有一个活的？还是我那个分身存在？啊，这样谁强谁弱？他生命比你强啊，所以你看到活生生的分身，你看到了、啊。
没有见到，没有修也能成啊。从这个小小的这种例子，可是对你生命是重大的启发。后来你会看到，你这样你是本体彰显了。古代人去修、去打坐、去诵经、去朝山拜，甚至向外拜佛、拜上帝，目的就是要显化自己。刚才我引申的福音两大重点，看得见、听得见。你这样子看得见，再来听得见，再来，哎，比如说你按分身泡茶一样喝的，它变茶你一样喝，和真的一样。没办法解释这些啊，好像你看到分身怎么解释？你看到说颜色很漂亮怎么解释？你看到这样都没办法解释啊！你认真要看，没有了。认真这个五观音世界，认真这个五观音世界，我要认真看，我要进去这个五观音世界啊！因为本体我讲，你五观音是没有在无意间，无意间就是说你没有五观音时候流露出来，它流露的内容哦，可小可大。无限的广大，也可以小到你生活的作为一朵花，一个小小的事物，甚至广大的事物，像你刚才说看到星星、虚空，这个虚空它可以让你一览无遗呢。包括它这个几个画面，你可以了解，还有更广大。整体是由点产生的，点线，点延伸成线，现在乱化成面，面在组合成体。整个宇宙整体也是透过那个小小光点，所以一颗寒光一颗嘛，那个你看的小小光点，你看到会跑嘛？对、啊。吞万象，它可以变化万象。不要忽视那小小一颗寒星。太阳怎么这么小？太阳，你本体看来啊、哦，太阳可以抓得住，把它当沙西米吃啊。到最后，它可以演进法界，挡太阳，太阳可以挡住。挡遮影，可以直接看太阳、看月亮。月亮摸摸它的头，月亮头很不惊人，好像错头嘛。月亮那个头有没有啊？都可以九大行星随你跑雷跑呢。还有时候我好像穿就是白纱，好像在天上飘的那种感觉，哦哦哦，就好没有好像，那个都实体感，没有好像吗？摸上去那种感觉。哎呀，就摸到照片以后嘛。这个是没有在摸照片。好好好。我在来这边，我没有。以前偶然显化过。这样子。然后我上飘到。哦，那你这种可能也是一颗星转世的哦。对啊，你有以前有这种境界，摸到照片，你本体马上认识啊。对。它才会产生，哎呀，打抱不平啊，才会掉眼泪啊。所以一要一境界展现得很快，佛陀介绍就是这个真如诸心的彰显，它蕴藏的不只有这些啊，哇，那真的展现出来的话，你刚才讲去月亮，去什么，那千宇宙都，那个半月那种，那种感觉，就这个意思啊，你能进月亮，就能进十方佛国净土了。因为我们思想空间有限，本体在跟你表达，你就跟着它行进这样流行。横跨三世，十方通达，哦，那真的很过瘾呢，才达到真正的逍遥自在，生命的自由的意思啊，也就是宗教要探讨的。人家跑去深山打坐，跑去修炼，读佛经一大堆，就要为了这些啊，显化自信啊，你这个叫见性啊，见到你本体的了。啊，因为摸到照片本体，你的本体变我的样子，哎，看到我的分身了，哦，然后。几天以后就见到我，这个你一样，这个叫天眼，不要刻意看，它以后会不断哇，就展现到后来会听到，会什么全部都有了。那你给他听，给他研究，他有机会里面有再带你到天上，比他的嫦娥奔月更好。来，好啊，哦，很快就两好一两个小时，这堂课，这个是你做参考哈。哦